这是我们昨天晚上的营地，一大早就被小鸟吵醒了。这个营地可能是我们这趟出来最豪华的营地了，底下有凉亭，还有桌椅。我们昨天晚上就住在2楼的天台上，给大家看一下我们住的地方美不美。这是一个吊篮，后面那个是月亮形的秋天，可惜没有女朋友，要不还是挺浪漫的。在营地的背后是一条小河，当地人称它为金城江。金城江就是因为它而得名吧。河池的山水也是挺漂亮的，跟桂林相比好像也差不了多少，缺少的是一条漓江，它的商业化也没有桂林那么严重。这是我们吃饭的家伙，个头不大，还是挺实用的。我们都已经习惯了一边煮早餐，一边收帐篷。这个营地是奇形驿站，目前还没有完全建好。它有点类似高速公路上的服务区，一边是公共卫生间，一边是商店。完全建好之后，它会有洗澡的热水，可以给骑行者提供方便。完全建好之后，可能收回一点点费用，大家觉得这费用该不该收呢？行李收拾好了，早餐也做好了。吃完早餐之后，我们就要离开了金城江。今天的视频就拍到这里吧，我们下期再见。